水罐车，水罐车启动了。水罐车调整水管，准备灌水了。哇！谢谢妈妈，这是彩虹色的水。水灌满了，把水管收起来，把车开走。这水池太漂亮了！哇，谢谢妈妈。这是鸭子，鸭子蹲了下来，张开了嘴巴。小猫看，小猫变成红色了。红色 red， 鸭子蹲了下来，张开了嘴巴。奶牛 calf， 奶牛变成蓝色了，蓝色 blue。鸭子蹲了下来，张开了嘴巴。小猪 pink， 小猪变成绿色了。绿色 green， 鸭子蹲了下来，张开了嘴巴。绵羊 sheep， 绵羊变成黄色了。黄色 yellow， 鸭子蹲了下来，张开了嘴巴。毛驴 donkey， 毛驴变成粉色了。粉色 pink， 站起来吧。